那我们先来上课哈啊，刚才再来看一下呢，是不是要让再点一次你？他们是想说我多点一点两次吗？对。嗯，上课基本上哈是学生的义务啊，你让了学生书读的好不好，最基本的态度要有，基本的态度应该要有，上课是你的基本义务啊。好，除非你自己配合的很好，那当然。你越不在意我们的回答上课的成绩，我们上课成绩课堂上参与有15分，那如果但我不会点的每一次都一定是扣分的，就是一次扣几分，可是呢动基本上你如果不上课，那也许就是你不是那么在意要把课堂成绩的15分全部拿到，那也没有关系，因为没有这15分，85分你也应该最及格哈，也是最不错的成绩，但你可以有把握，你可以有很好，没有什么意见。好，那我们现在呢，先看一下上个礼拜讲的有什么问题。好，我们上个礼拜讲呢，我说上个礼拜讲这个第四章的章节呢，其实不是在我们学课本，不是在学校里头。学一些课，学科有用而已哈。我想这个专业、这个知识，在未来呢，你们在做很多的这个理财的判断呢，或者是很多的日常上面呢，的一个投资也好，或者是其他的决策啊，都有很有帮助。那这个对我做了这个东西呢，不是只有在课堂上有用。好，我不想大家都今天在讨论什么事情。下个礼拜考试，好，那待会我会跟大家讲一下，下个礼拜上考试呢会有另外一边教室哈，有一部分的同学会留在另一边教室，有一部分的同学要换另外一个教室。那我会请助教先把那个座位表先派出来哈，那到时候大家注意一下，可能八点半的好，然后9点之前我会先请那个助教先把。这个座位先公布哈，也许是在我们的教室外面公布。那我待会先讲哪两间教室，这间教室坐另外一间，然后先请西曼帮我记好。有问题吗？好，那上个礼拜讲的，我们只讲到这个单利复利而已哈。然后呢，中值限值，好，有没有什么问题？好，如果没有问题呢，我们就要开始谈另外一个部分哈，就是有点年轻的部分。那年轻其实是一个非常热门的，我们常常知道，前一阵子呢，我们以前大概应该是去年开始的哈。以前的劳保，当你退休符合劳基法的规定的时候，劳保是4次退休金。好，那从去年开始呢，它其实是非常那个只要一次退哈，以年金的方式。它年金的意思呢，就是每一个月，现在年金呢，基本上设置是每一个月。那劳保呢，根据你的投保薪资，根据你的投保年资，然后呢去核发你的退休金。好，那每个月可以领，好，所以是劳保年金。好，那基本上呢，这个年金呢，其实相较就活得越久，年金都很标准哦，活得越久领的越多。那当然我要先讲一下说，但为什么当初有一个这个劳保年金的一个规划出来哈，就是两方面了哈。一方面呢，就是因为我们现在呢劳保的基金其实如果提拨率是不够的，责任准备是不够。如果所有的符合退休的人呢，那一次领退休都领光的话，那可能劳保年金的结余剩余就很少。啊，那你剩余的钱很少的话，你要去投资报酬率，你因为你母数小的话，你投资报酬率除非要很高，要不然的话你能够累积出来的金额哈，这个实质金额啊就会比较少哈，所以呢，他也希望不要有这样的一个情形发生哈，因为劳保年金本来就责任准备就不够了，所以如果他全部都领走的话，可能他的这个不足呢会越发的明显。如果进来已经10分钟了吧，一直很
兴奋当中是什么事情？第一次而已了吧？你上我能够持续做第一排，让我觉得很珍贵。持续啊，那是第一次而已，不是吗？好，中间有一段时间是好，不过就是大家安静下来吧，哈。啊，我们已经开始正式上课了，好。那我们来谈一下，就是我刚刚提到这个劳保的问题，劳保年金哈。那我说当初为什么会有这个劳保年金呢？那也是一个劳保局呢，为了避免它的破产啊，或者是它未来的那种不足呢，会越来越扩大哈，所以它就不利用年金的方式延缓，或者是呢避免到劳保那个破产的劳保基金破产的一个问题。那当然这是对劳保局来讲哈，劳保的立场。那对于一般的劳工来讲，其实用年金的话，它其实是对劳工来讲也是一件好事哈。因为一般人一下子如果拿到一两百万，你可能刹那之间你会觉得你很有钱，那你就不知道怎么去规划。那或者是呢，你就比较容易去听信人家什么之前呢前一阵子听到那个新闻上面会讲说，广西那边嘛哈，他们就是。有一些吸金集团哈，就说你有什么样的投报啊？然后你现在呢，比如说广西那边要开发一个什么市镇，那所以呢，如果你去把你的钱呢去投资到那边的话，每一年的投资报酬率可以到达20%。那所以很多人呢，你也许听到这个报酬率呢，就很吸引啊，所以他就没有去评估这个真实性，好，所以就把钱呢，手边有的钱呢，让他通通拿投进去了。那结果呢？它是一个吸金集团，所以其实它也不是一个真正的投资了哈。所以呢，这样子都造成你后面的未来的生活就无以为继。好，所以当然这也是一个考虑点哈。所以呢，我们现在就把劳保就鼓励大家是用什么年金的方式。那年金呢，我刚刚已经讲过了哈。那年金就是指固定的时间支付。或者是收到固定的金额，就叫年金。所以固定的时间可能是一个月，可能是一季，可能是半年，可能是一年，就看你的年金规划的时间长短。好，所以年金指的是固定的时间。那至于这个固定，好，就看每个条件来定了。好，没有说固定一定是指一年，没有说固定一定是指一个月。好，这个所以我们要先确定，先确那个认知上面要知道，年金的意思就是一个固定的时间，收或付固定的金额。所以劳保年金呢，就是说你只要是投保劳保的，那你到你退休年龄的时候呢，那会根据你的退休的当时候投保的薪资。好，他现在薪资不是投保当时候的，就是好像是150个月的平均投保薪那个金额去算，然后呢再来算你的投保的年资啊，来计算你每个月可以领到的劳保退休的年金是多少。好，他现在是每个月支付。好，那当然这个就是劳保年金。那其实除了劳保之外呢，其实当时候有一个一开始引发的，我想其实造成很多这个，我现在如果出去外面呢，哎，人家问我说你从事什么工作的时候，我都说哎，是投入哈，我都不敢讲。我是公教人员哈，因为现在公教人员有点凄惨嘛，因为有点，因为有一个所谓的公保退休金啊，就变成是引起很多的一个讨论啊，那好像变成是你公务人员好像你退休金是一个免酬啊，所以这是一个很不是很正确的哈，所以。现在也是额外话讲一下，我觉得现在当公务员呢，我觉得没什么好的，为什么哈？本来公务人员呢，好的地方就是他工作是比较稳定，最稳定就是政府们会倒嘛哈，所以你不会被裁掉。好，那第二个呢，就是你的未来呢，你现在领的可能不会很多，可是你未来退休的时候有一个很稳定的退休金的收入哈，来维持你的退休生活。那这样的前提是什么呢？当然就是你如果去比较一下呢，很多的公务人员啊，可能在初期的时候刚进入当公务人员，你就算是什么初等的啦，或者是平等，你进去的薪水大概也有3万多。好，那如果你高考进去的话有4万多。好，但是呢，他每一年呢可以跳的那个都一定是固定的。好，每一年可能如果你是考绩是甲啦等等的，
符合你可以跳级的条件的话，每一年你大概跳的级呢，可能增加的薪水大概600块、700块。可是它有个底，到了某个地方你就跳不上去了。那个不管你是初等考试，或者是平等考试，或者是普考，或者是高考，或者是乙等，它都一样，到某个它就已经是停住了哈。那你想想说，好，我初等考试经费有3万块，现在一般的人出去工作22K 啊，3万也不错啊。好，所以其实很多的比较起来，一开始进去的时候，公务人员的报那个待遇好像不错，但是呢，你如果经过5年、10年之后。它是一个公务人员的薪水，它的调整幅度相较于其他的，如果你一般一开始在私人机构的话，它调整幅度是少很多。所以经过5年，甚至如果被这个长一点来看，10年，绝对哈、啊，除非你是一直换工作，然后一直没有让你的专业知识或者是你的那个职场的竞争力提高，要不然的话，照理说你的薪水就会比这个10年前进入公务机关的那个同学来的高。公务人员牺牲有这个牺牲，他着眼点在哪里哈？是着眼在他未来的退休。那当然，所以呢，其实我有个朋友啊，他在那个石化厂，那他也不是非常，就算是中阶干部嘛。他的年薪呢，他可以领的年薪都比学校的教授还要多，好，甚至多出1.5倍左右。好，那可是呢？当然，他的缺点是什么？他的退休金可能就是根据他们公司的规定，没有所谓的年金制度。好，所以如果就在工作当中呢，其实公务人员的薪水，整个 total 的你这个工作期间领到的总薪资，我想一般绝对是不会大超过一般私人企业哈。如果你的公司是中，因为太小哈，那你也这个一般的公司的一个薪水阶级嘛哈，所以他领的薪水一定会比他少。但是我说的当时候的公务人员啊，或公教人员，其实他的着眼点都是在于他有一个比较稳定，然后还不错的退休金哈。那但是现在呢，因为整个大家都不看前面你领多少，只看到后面你领多少哈，所以现在公务人员啊，你为什么可以领这么多？为什么我劳保退休之后怎么为什么只有领那么少哈？所以就会很多的反弹声音出来，其实我觉得这不是一个很公平的。那但是呢，在这个风潮之下呢，其实政府机关就变成，明明是没有不对的，也不敢大声的讲啊。所以我现在很多同学在，要考公家机关的时候，我都会跟他讲说，你想清楚哦，哈。我觉得公家机关除了一个工作也许稳定，啊，就是不会政府不会挡啊，你也只要正常的工作，啊，该做的事你要做。不要说你一定要什么很创新的做什么事情，你还是可以有，还是可以保本的工作，只要就不会有平等。虽然都一直在讲说公务人员考试要有平等，可是如果我都很正常工作，我该做的事我都很认真去做，凭什么拿我平等？所以其实是比较不会，除非你真的是很会啊，那或者是做了什么违法的事情，那当然就会有这个可能性。要不然的话，公务人员的工作的时候，我说他就有一个稳定，其他没有了。那未来呢？你说，那公务人员的退休，公保的退休金呢，会跟劳保的退休金那个差距会慢慢的缩小啊？那当然呢，你说，它一下子会变成跟这个劳保的退休金是一样嘛？也不是。可是呢，他要领那么多的退休金的时候，他的自提除金就要很高了。好，所以自提除金呢，其实拿我们现在自提除金的金额，都比一般的劳工所提的自提除金还要高。那但是他都不会看你前面做了多少努力，或者是你自己牺牲了多少，只看到你后面有什么东西哈。所以我觉得也是提醒大家说，看很多事情的时候，不要只看某一个点哈，因为很多事情其实一定有它的前因后果。好，所以呢，现在呢，除了有所谓的劳保年金之外，同学，如果你未来哈，你不要想说，那我毕业之后我没有工作哈，那我就什么保都没有。现在有个国保。国保呢，其实我觉得它是从我们之前有一个老农年金，后来变成老人年金。老农年金是你要有农民身份，那老人年金呢，后来是我觉得这也是一个选举制度之下所衍生出来的哈。那老人呢，你只要不那个满65岁啊，然后呢你没有领一般的退休金，好，就是如果你是公务人员退休，没有领退休金就没有，在你
就是尊严没有哈，那你就可以一千行三千块。那我记得那时候呢，这个每次呢就是在选举的时候就会，里长就会一段时间去发啊，那选完了之后呢，就隔一段时间都没有了哈。所以那时候的老人年金呢，其实是不是那么的稳定啊，不是那么固定说啊每个月给你三千块。那后来呢，因为慢慢的，因为很多的在选举过程里面，就很多那个候选人呢，尤其像已经是在职的哈。啊，为了要能够连任呢，哈，他就会去做这件事情。那为了后来我的想法啊，我的观察，我认为是为了让他公平起见，所以就是变成是不要是因为候选人要，也不能说买票了，就是说为了要拉拢投票人呢，哈，那个来做的一个所谓的福利措施，所以现在是所有的老人年金呢是一律只要你符合他某些条件都全部发放。但是呢，其实这样对政府也是很大的财政负担呐。好，所以呢，接下来呢，我觉得就是因为这样子的过程里面，就会发展出所谓的国民年金。那国民年金就是指你不是公务人员，所以你没有公保；你不是劳，你没有在工作，所以你没有投劳保。那都没有的情况之下，你就什么投国保？那国保呢，当然就是政府负担一部分，那这个投保人自己负担一部分，那当然相较之下，自己负担的金额是比较多的。好，因为我记得，如果像劳保的话，如果你的最低薪水投保金额是19000多，好，现在最低工资19000多，你的劳保要缴的金额大概是200多块，啊，200多块。那如果你是国保的话呢，国保就是因为你什么都没有，啊，也没有在工作，所以呢，你就他政府就是现在其实是强制你要去做一个投保的，投国保。那国保的话呢，一个月大概要缴600多块到800多块，我不是那么记得哈。所以相较之下，比劳保的金额就高很多，所以自付额就比较高了哈。所以呢，前一阵子有一个同事，所以我要讲的是，如果你毕业之后没有工作，啊，没多久呢，劳工局嘛，那是哪里发出来？因为劳工局就会发出一张缴费的那个通知单，好，那就是你缴国保，那个就是国保。啊，他就想说，我也没工作，我为什么缴劳保？那不是劳保，那是国保。那之前有的同事就问我说，因为儿子是念那个国班，好，那好像是做事之后吧，我不太记得哈。反正就是基本上，如果以后毕业你没有学生的身份的话，你就要投国保。他就问我说，他可不可以不要交？好，我跟他讲说，基本上这是一个强制保险，好，它是有法律效果的哈，也就是说它是可以，也不能说强制执行吧，就等到哪一天他发现你有收入的时候，他可以去强制执行，去从你的收入里面去扣这个国保的费用。那我说，其实你也可以交啊，因为未来你退休金的时候呢，你有一部分是劳保，因为你未来工作之后你会投劳保，劳保会算给你退休金。那国保呢，会根据你投保的那一段时间算给你退休金，你未来会有两个退休金的来源。好，基本上至少现在的设计是这个样子。好，所以不会说你现在投了国保，那未来你有工作投了劳保之后，你国保这边投保的金额都完全都没有了，不至于。是。自己想办法呀。他总是等到他年纪够大的时候，他就65岁以后就可以领退休金啊。好，所以这个钱要从哪里来？自己想办法，跟你父母要钱啊。好，所以你都从头到尾都没有工作的人，比如说像很多呢是。夫妻的话，先生工作，太太没有工作，那太太就要去投国保，那谁帮他交？他老公帮他交。啊，所以你，比如说你未来你毕业了，你没有工作，那你要投国保，你要缴保费，哪里来？你就想办法跟你父母借钱嘛。那你等到你65岁，符合你退休金的年龄的时候，那国保就会算你投保那段时间你的投保金的投保的年资。给你退休金，应该也是年金，也是年金，可能金额就很少。假设我只有投保3年，你可能未来领的，等你的可以退休领的金额，可能每个月就是几十块或几百块，可能嘛、啊？
好，因为我还不晓得它真正算出来是怎么样，可是基本上你是可以领到的。好，这个就是国保。那这个劳保呢也是一样哈，所以现在在谈的年金就是未来身体内符合退休。现在我们在讲说，像你现在如果是劳保哈，现在劳保我们自己本来劳基法的规定是你服务满25年，或者是你年满55岁，然后你已经工作了15年的话，你就可以领退休金啊。所以我们本来规定是55岁，你就可以符合退休的领退休金。但是现在政府为了要鼓励哈，或者是呢要避免掉那个退休金这个过提早，这个应该是说鼓励大家能够延后退休哈，所以现在呢，他就规定了，你劳保如果55岁就退休的话，基本上你要到60岁你退休，你的劳保年金都不会被扣。可是如果你提早55岁是可以退休，可是如果你要领退休金的话，你每一年你就是少了5年嘛，每一年就少4%，所以5年你就少了20%，等于说你55岁退休，你只可以领到如果你60岁退休的80%。所以当时我们也同事，他也面临到这个问题的时候，同事在算啊，如果我提早领这5年，虽然少领了这个20%，但我比较，我如果60岁再退休，那我可以假设我可以活到80岁哈，那我只能15年嘛，20年嘛。那如果我55岁领的话，我可以25年嘛，就去算哈。那其实各有它的可能性嘛，所以这个就是看每个人的选择。好，所以现在的劳动基准法的规定呢，就是你虽然年满55岁可以退休，但是你的退休金是会被扣的哈，就是60岁就是你可以领到100%，可是如果你不到60岁的话，你可以少4%。那如果你说那我想工作到65岁，那对我的劳保有什么帮助呢？有。你超过60岁，每多一年的话多4%。所以呢，你如果工作到65岁的话，你可以依你60岁那时候你的退休金的1.2倍，也就是多20%。那就是鼓励你多这个延后退休了哈。那未来呢，我相信大家这个身体要练好一点哈，然后要找到一个你有兴趣的工作，因为我相信未来大家的工作年资可能要到65岁才能退休。好，所以大家要把自己身体的养好一点，然后再来呢，你一定要找到一个你觉得有兴趣的工作。我都常常讲说，你未来的工作呢，你如果毕业之后，你花个2-3年去寻找一个你喜欢的工作，我觉得是很值得。因为你未来的工作可能要有40年的年资，假设你25岁开始工作，要到65岁才能够退休的话，没有40年的工作时间。你现在看你现在几岁？你现在才60岁而已。你现在未来的工作比你现在还多了，就是你的2倍哈。所以你一定要找到一份你觉得做起来是有兴趣的、有乐趣的工作哈，才不会哇每天眼睛一睁开要上班就觉得很痛苦。那你这样痛苦40年是很可怜的。好，那这个是都不是我们课本要讲，我只要讲的是这个提醒大家呢，这个做好未来的规划是很重要啊，也有必要的。那因为呢，我们现在所讲的年金跟未来大家也都是有息息相关。那我们刚才已经先提了，年金就是什么固定的时间收或者是付固定的金额。那其实呢，这个地方其实大家有想想看嘛，我们在讲初块的时候，其实也有年金的概念进来了。如果大家我们还记得吗？初块里头我们有学过一个公司债发行价格的计算，记得吗？公司债的发行价格怎么算？我们假设我现在呢发行100万，面值100万的公司债。好，那我的债券的票面利率是10%，然后我是10年期，每一年付息一次。好，每一年付息一次。好，那我的假设我的市场利率，好，这个时候我们一定有讲到一个市场利率。好，假设我的市场利率呢 market rate
是12%哈。那我们要问你发行价格，如果市场利率跟票面利率一样，我们就会平价发行，记得吗？我们在讲公司债的时候，我们第一个先谈公司债会有折溢价。为什么有折溢价发生？是因为公司债的票面利率跟市场利率不一样。如果票面利率跟市场利率一样，我们就会叫平价发行。我们也值100万，我发行的价格就100万。如果我的公司债的票面利率跟市场利率不一样，如果我的票面利率 face rate 跟我的 market rate 啊，市场利率票面利率如果相等，我就是什么所谓的平价发行。如果是这样呢，我会折价，市场利率比较大。如果是这样呢，我就会溢价。好，那到底会不会是这种结果呢？我们可以试算看看。所以当时我们有做过这样子公司在发行价格的计算，在这块里面我相信大家应该都有这个做过这样的练习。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假设我现在是市场利率是12%，我的票面利率是10%，那我的发行价格怎么算？第一个你要想，公司债债券的特性是什么？月固定的时间支付固定的利息，对不对？看我们的付息日是指哪一天？我每一年的话，假设我每一年的12月30要付利息，所以呢，我发行1月1号发行，12月30要付利息的话，那我每一年的12月31号就要这个支付一次利息，所以固定的时间支付固定的利息金额。那我利息怎么算？票面利率乘上票面金额，然后乘上我的支付利息的期间。好，那我刚刚之前也讲了，如果没有特别强调，我给你的利率都是年利率。好，所以呢，我们来看一下我的发行价格。第一个，我的利息怎么算？100万乘上票面利率10%，就是我要付利息，多久付息一次？12个月付息一次。好，那我要付息几次？我每一次每一年都要付利息一次，是不是每一年的年底支付固定的金额就是什么10万？因为票面利率是10%，我的金额是100万。所以我每一年年底都要支付10万块的利息，我支付几次？支付10次。好，所以呢，我们当时候是不是讲，那我支付10次，我就什么年金呢？我们刚刚是不是讲，每一年固定的时间支付固定的金额？好，那我的利率是10次哈，也10年。那我的那个现值是多少？根据我的市场利率，记得吗？我的市场利率就是12%。前面给你的好，然后呢10年之后的你就还本啊。好，债券是要还本的，到期值是多少？就100万。10年的之后的100万值现在多少？好，复利现值，这是年金现值，这是复利现值。好，所以呢，依市场当初发行当初的市场利率12%来算它的折现值，所以我这样算出来的金额一定是什么？一定是会小于100万，就符合我刚刚讲的，当我的票面利率10，市场利率是12%，是不是符合这个条件？所以它一定是什么？折价，所以一定会低于100万。那我们也可以试算看看。好，这是我先跟大家回忆一下，说其实这个概念在我们讲公司债的时候就已经有用过这个观念的。好，我们来看一下呢，来证明一下是不是会低于100万。好，所以我的复利现值呢，利率12%，时期的话呢是零点三二九七三，所以这边呢是零点三二一九七三。好，这是我们查复利现值表。0.321973。好，那我们查一下年金现值，一样是十期，所以是5.65零223。
好，这是我们查表就可以看得到了哈。60223，好，所以我们来证明一下，算出来的结果是不是低于低于100万？所以100万乘上10%，乘上5.650223。好，再加上100万，乘上3.321973，所以算出来是不是882？196，好，882196，是不是符合我们刚刚的预期？当我的票面利率是低于市场利率的时候，我就是什么？一定是折价发行。